家好，又来到了我的和主播黑白讲时间。我就给大家介绍这个拜的书信的，叫做《广岛末班列车》。这本书是一名国外的记者去记录日本的核爆幸存者的一些比较口述直白的对话啊，里面的很多生动的词会让你觉得他们当下是活在地狱之中。那我就从里面比较几个深刻的句子，我把它稍微给念出来，然后顺便再讲一下我自己的看法跟心得。刚开始时，他能存活感到心存感激，但现在当麻木行走的不真实感屈服残忍行径所激发的清晰意识后，他逐渐开始责怪自己的幸存。这个的主人他的心境就是会觉得他生不如死，而且会受尽辐射之苦，见证他当下就是活在地狱之中，他往后的人生也因为那个战争而毁掉。然后还有一个也会看到让我心里很酸的一个记载，这是一个妈妈，但是就是有旁人去看到的。当她射入水中，看着一位女子抱着小孩走向她时，她在哀求小孩张开眼睛。她几乎没有注意到她的皮肤和肌肉组织开始从骨头剥离，随着河流冲刷掉。这个就是让我感觉到原子弹的可怕，因为那个女子当下没有死掉，可是她的小孩却已经在那个瞬间已经死了。但是这位女子她并不清楚她的小孩已经不在她的身边，可是她却又一直想要用她的母爱去唤醒她的小孩，但她也不在意，也不注意，也没有在注意她自己身上的痛苦是否也没有跟着她，她只一直希望她小孩子能从她的怀中再醒过来。但从的旁人来看的话，他就会觉得说，活在地狱跟当下死去，你究竟要选哪一个？然后这本书也让我得到很多启发，就是战争之苦不是旁人随便说笑的，我觉得要好好珍惜这个和平幸福的时代。谢谢。